据外媒报道，当地时间7月8日，印度军队越过印巴控制线，使用重炮对多个地区进行炮击，导致5名平民遇难，10人受伤。这是数月来两国跨界冲突导致死亡人数最多的一天。事件发生一天后，印巴边境冲突再度升级。据巴基斯坦媒体报道，巴军方在7月9日对印度跨国控制线进行的炮击予以回应，摧毁了印度2处向平民开火的哨所，4名印度士兵在此次炮击中丧生。文章指出，巴军方重申了其不惜任何代价坚决保护民众免遭印度无缘无故侵略的决心。巴方还发布了2处印军哨所被摧毁时的图片，这场边境冲突的激烈程度由此可见一斑。